帝王快打艾利库斯与小贤快递出题大惊喜，当然少不了新店报道，超级麦克风让你动动小嘴，还有日本相扑以及斗神物语 GT 三教学大作战，超速快感百分百，想要尽情飙电吗？就看今天的电玩快打喽！未来动漫台，电玩快打，我是电玩奇兵艾利克斯，我是电玩小美女小仙。哎，没人拍手啊？怎么样？这是我们第一次电玩快打 Game GX 走秀，哎，服装秀。我们两个人，而且你知道刚刚我们两个在练习的时候啊，我刚刚 pose 都摆得很漂亮，就一走出来就变成这样子。同手同脚，其实我们这个我们第一个是看场，我们录了四个 take。你刚没有这么漂亮，就是刚小晴是这样子。这样吗？你看到人在讲马路这样走了吗？走哎。不过我们两个今天穿的都是呢，目前那个夏天那个最流行。对，今年呢，在这个服装上面呢，最流行这种 punk， 这种 rock and roll 比较摇滚、比较 punk 的这种 style。可其实因为艾利克斯不可能出去穿这种皮裤然后长袖，因为有点热，但是就是要比较摇滚一点的 style。很蛇皮耶，你今天真的是蛮 sexy。你要摸你就跟我讲嘛，不要在节目上这样乱摸嘛。好，我们今天除了我们这个服装很特别呢，我们还有特别的一个另外一个串场，就是你记得上个礼拜我们不是把我们的 PS2 已经送给一位朋友们了吗？就是一个男生18岁嘛，蔡仁环。他我看了一下地址啊，其实他就住在台北市，你知道吗？非常非常近。所以我想一想，我们今天呢，把 PS2 直接杀到他学校，直接送给他，好不好？好啊，好啊。现场送，我觉得不错哎。而且你知道吗？他一定会那种，你知道吗？因为可能会有很多观众以为我们送 PS2 是假的。对对对。我们就直接收到他手上。然后我们要这样子穿出去去送。然后就吓死他，好不好？他学校同学包着我，我跟你说我要签名。好，就这么决定了。要你的签名，要我的签名。我们看一看好不好？我们不但送，我们看一看谁要的签名多。好，走吧。耶耶！到了和平高中，现在要把我们的今天的 PS2 送给我们的同学们。蔡任环3年13班。但是我有个问题哦，我们怎么知道哪个是蔡任环呢？搞不好他朋友自己举手，把 PS2 干掉怎么办？台湾同学都很老实的。这个你就错了，什么在像你们什么外国人，对不对？好，那我们现在就要冲进去把我们这个 PS2 真的 PS2 哦送出去。很少看到这么盛装打扮的快递。对，好，我们走吧 ，Come on，Let's go。他们听说他们今天是人吗？他老师怎么知道？知道，我刚刚讲。
就连得奖的同学都给他感动得掉眼泪嘞，乖，不要哭哦。在送完 PS2 之后，当然就是办签名会喽。根据小贤我的估计，不多，大概签了8万人。嘿嘿，艾利库斯搭小贤的便车啊，也签了不少的 fans 哟。在手串之余呢，小贤还在黑板上留言，希望大家准时收看电玩快答。OK， 谢谢你啊，谢谢同时我们全部和平高中的这个朋友们。然后现在我们要进我们今天的课内电玩秘籍。游戏难度颇高，所以想度玩到其他关卡的玩家一定是非常头痛吧。不过没关系，这种小问题啊就交给我准没错。现在呢，小贤就来教大家如何轻松玩到所有关卡，玩家们要仔细听好咯。在游戏一开始标题的 New Game 指令下，输入上左下右三角方块叉圈，在进入关卡选择时一看，哇哦，可以选择所有的关卡哎！不但如此，在买车的时候也可以买到游戏中所有的火车呢。嗯，开着刚买回来的新火车还真是过瘾啊。这款游戏里的美食啊，看起来真的是好好吃哦，小贤我的肚子都快饿扁了。只不过我的鲁拉拉一直都过不了关，也升不了级，到底该怎么办呢？有个秘籍的话就没问题喽。在游戏画面下按下 F7 开启秘籍视窗，再输入秘籍，输入 @MONEY 再加上数字，就可以增加指定的金钱喽。输入 @SAI 加上数字，就可以设定骰子即将骰出的数值咯。输入 @BOOK 加上数字，就可以增加食谱数量。输入 @FAMOUS 加上数字，就会增加知名度咯。输入 BIGSAI， 小小的骰子就给它变得好大一颗咯。哇哦，这么多奇奇怪怪的秘籍真的是令人眼花缭乱，不过还的确蛮好用的就是啦。狗狗美食王我来咯。说到这个黑鹰啊，平常的时候还挺聪明的，可是一到战斗的时候就老是弄得鼻青脸肿，要是一不小心被一大堆坏人包围，那就更具有落荒而逃的份啦。哎呀，这样下去怎么行呢？小贤我就来告诉大家必胜的秘技吧。首先嘞，在游戏的画面下按下 Enter 键，然后输入密码，结束之后不要忘记再按一次 Enter 键哦。输入 GETGOLD Get Gold， 金钱会增加1000元，这下子啊什么贵的要死的东西都买得起啦。输入 MYLIFE My Life， 生命值就可以全满咯。再输入 MYPOWER My Power， 功力值全满，这下子啊，小贤我看那些原本用来补血补功力的药，现在都可以通通拿去丢掉咯。输入 GETGOODS Get Goods，打上1到82任何一个数字，就可以得到那一项物品。不过哪一个数字代表哪一个物品，小贤我要是一一列出来呀，恐怕电玩快打得播到明天啦。所以呢，就请各位玩家自己慢慢试咯。战争游戏说简单也不简单，说难好像也不会很难。看这些战车和大头兵们跑来跑去，往往才没几秒的时间啊，就被敌人的炮轰得一个也不剩了。哇，这样下去仗怎么打得赢嘛？再加上游戏设计，每场战役剩下的部队都可以进到下一关再继续使用，玩家的兵力啊就更不可以随便牺牲了。那小贤我就来告诉玩家们必胜的绝招吧。在游戏画面下按下 Enter 键，输入 STARCRAFT 就可以召唤飞机进行空中补给或攻击，变成火力超强。
这招在道路被阻挡的时候很好用的哦。输入 S U P E R M A N， 玩家所有的部队和坦克全部无敌。不过呀，这个秘技有个小小的缺点，就是当敌军炸断桥梁和进行炮弹轰击时，我方的部队还是会损失哦。哎呦，这个秘技也实在是太不干脆了，玩家们呐，还是自己多多保重吧。电玩快打又来喽，当然还是要给大家看看最新的 PC game 啦，有可爱的卡哇伊大作战与神勇的威宝闯进关，还有神魔大混战的斗神物语，魔法门三的资料片也不可以错过哦。我刚好有新 PC game 蓄势待发喽。我来动儿台，电玩快打，电玩骑兵艾利克斯，电玩小魔女小仙。可是你们穿这样衣服想唱歌，你们想要摇滚的歌手在台上。这样唱，我这样吼都比你好听。你有跟我去唱过歌？你有听过我歌声？哎，真的没有。我们两个人啊，搭档主持大概两年多，快三年，我们两个居然没有一起去 KTV。我觉得你真的 miss 到了，你知道吗？你们知道为什么吗？因为我根本就不敢去，没有人敢去。这圈内有谁敢跟你去唱歌？这什么意思？我有很多朋友跟我唱过歌，虽然到最后都走了，可是还是一开始有很多人来啊。蒋伟文啊，江冠豪啊，都不见了。好啦 ，OK， 接下来呢就是我们今天的 PC game 单元，我们要送的 game 是什么呢？银河生死斗二，就是 Tribes Two， 这是最新的这个游戏。然后听说这个 game 呢可以号称128多个人的，你知道吗？哇，一起上网去玩啊！一起上网，还同时类型的 game 就是像射击的游戏，哒哒哒哒哒乱打，然后听说它速度很快，好像在你真的在作战一样。对对对，非常非常。所以我们今天呢要送给大家这个 Tribes 2，怎么送呢？我们问一个很简单的问题，好，就是这个 game 呢在台湾是哪一个代理商带来的？松叉，对，松叉，叉钢，你这样太容易了吧？好啊，反正你就寄明信片来的话，就写这个松叉，然后你就写你的姓名、性别、联络电话，还有这个地址。好不好？对，就可以得到了。OK， 然后另外呢，这个《银河生死斗二》听说很快就会在 PS2 上跟大家见面。对对，寄到这个台北市东兴路57号3楼电玩快答收，然后就有机会得到 Tribes 2。OK， 马上来看我们今天的 PC game， 新 PC game。自古以来啊，正邪总是不两立。但是啊，有一天，天神与魔女坠入了爱河。哇哦，这可不得了了，立刻就引起了一场神魔大战，而让这一场战事平息的人就是人称斗神的勇士咯。没想到事过18年后，世界再度陷入混乱当中，勇敢的青年亚斯特受到斗神的鼓励，出发寻找混乱的根源，在冒险的途中结识了神秘的少女莫玛拉。但是在斗神的调查下，却发现两人竟然就是当年神魔大战当中主角的转世。天哪，这样错综复杂的剧情简直可以搬上8点档的连续剧了嘛。在斗神物语里，除了有扣人心弦的剧情，当然少不了 RPG 游戏必备的绚丽魔法。四位主角分别拥有8大属性的魔法，在面对不同种类的怪物时，玩家要选择适合的魔法才能够达到事半功倍的效果。游戏剧情虽然是神魔大战，但是不管是神仙还是魔鬼的造型都是比可爱的哦，尤其是四位主角绝对是高醉到不行，要靠这么可爱的角色来拯救世界，到底行不行呢？嗯，这就要玩家自己来证明咯。在未来的世界，外星生物攻击在地球上的人类，试图以科技摧毁地球，所以啊，人类必须立刻化被动为主动，与外星人对抗，重新创造一个宁静祥和的世界。在游戏当中，玩家可以选择率领人类或外星人在各个星球上殖民，而这些星球也将成为这场未来战争中的战场。在这些星球上有各种不同的资源可以运用，玩家所建造的基地、军营、防卫设施或是所采集的资源，不仅会影响到科技的发展，也是未来能否拥有充足防御武力的关键。所以啊，玩家要有效的运用资源，这样子获胜的机会才会大哦。
另外，玩家率领的部队在作战的过程当中都可以获得经验值，等级比较高的部队就可能会成为战场上的常胜军喽。而游戏当中所有的关卡相互都有关联性，也就是说，玩家即使前进到了下一个任务，还是要注意防卫上一个战场，因为呀，敌人随时都会回到玩家已经收复的失土，所以呀，千万注意不要采矿采过了头而顾此失彼喽。等待似乎总是好游戏的代名词，在魔法门英雄无敌四迟迟未发行的同时，为了满足等待的快发疯的玩家们，游戏公司推出了魔法门英雄无敌三的资料片《毁灭之影》。游戏延续了第三代的一些相关设定，还添加了许多新设计哦。在这个资料片里，玩家必须与新出现的敌人死魂巫师进行对抗，阻止他染指大陆的野心。在一开始，玩家要先占领一座自己的城池，进行建设、生产、训练部队等工作。等到玩家觉得自己的实力已经很足够了，就可以开始四处去探险喽。不过，在冒险的过程里，难免会遇到敌人，玩家只要善用各个兵种，并且注意战场所在的地形，来进行适当的攻击，就一切 OK 喽。游戏的进行是由一关关独立的任务所组成的，而每个任务又有各自独立的故事。哇哦，这样一来，游戏的剧情不就变得很庞大了吗？所以资料片当中除了有新的战役与游戏地图之外，还附有第三代的完整战役。没玩过这套游戏的玩家们可以直接从资料片开始玩哦。从前，从前，在奇妙的海底森林里住着一群可爱的动物。但是，邪恶的坏博士为了藏在海底的飞空时，把动物们全部赶出家园了。可怜的小动物们在力量上比不过坏博士军团，所以呀，就决定召集人马跟坏博士来一场斗志的卡哇伊大作战。坏博士的手下为了达成任务，便想出了许多稀奇古怪的谜题来阻挠主角们的前进。不过这些小 case 怎么难得到我们聪明的小玩家们呢？像是这些狡猾的忍者啊，自以为自己的分身术很高明，最后还不是被我们找出来了。结果恼羞成怒的坏人竟然想用大铁锤来打扁我们，小朋友们赶快逃啊！一口气过了好几关，大家肚子也都饿了吧？可是邪恶博士连饭都不让我们好好吃，玩家们得在寿司抵达终点前把它们通通吃完。好在我们有健壮的小牛哥，这点小事啊是难不倒他的。结果不但把寿司通通吃完，吃得饱饱的，再顺便把大魔王给轰回老家。维护海底森林的和平，就要靠聪明的小玩家喽。现在的天气越来越热，待在家里吹的冷气真的是舒服的一件事啊！这时候来玩玩麻将游戏，顺便轻松一下吧。游戏分成剧情模式和对战模式。在剧情模式里，玩家扮演一个流浪的剑士林克，为了要救活死去的心爱精灵拉斯贝利，必须要打倒七个黄金牌的守护神，而这些战斗呢，就是靠麻将来决胜负喽。听起来真的是颇为奇怪的剧情耶。至于只想好好打场麻将的玩家们，对战模式是比较好的选择哦。游戏里一共有八个可爱的女生当你的对手，而剧情模式里的女主角们也会跑来凑几卡哦。要是玩家不会玩麻将也别担心，因为在训练模式里有亲切美丽的指导娘为大家解说各种牌型，不用花多少时间就可以马上了解喽。以后啊，要是碰上三缺一的时候，来玩玩这款麻将游戏也是很不错的哟。大家还记得元祖的泡泡龙吗？就是那种吐出气球将坏人包在里面，然后再一脚踹破的经典游戏。后来因为泡泡龙跑去忙别的事了，难道玩家就再也玩不到这个游戏了吗？可是还有那些比玩家还要可怜的人，就是那些找不到对手的坏人。不过啊，他们现在已经找到新的目标喽，那就是美丽的威宝星球。在受到污染之后，上天便赋予了威宝星球上三名勇士神奇的泡泡力量。他们的任务当然就是拯救威宝星球。三名勇士各有各的本领，
像体力超高的 Bobo， 还有会飞的小胖，而可爱的 Roro 跟我一样是一个小魔女哦。啊，对了，这游戏跟泡泡龙最大的不同就是主角们可都会使用魔法哦。除了有各式的魔法之外，游戏里还有许多有用的道具来帮助玩家过关，像是神奇的弓箭，不但可以直接打倒敌人，射进墙上之后呢，还可以当成梯子来使用哦。有了这些武器的帮助，拯救威宝星球啊，就不再是梦了哟。钢弹世代又来新一章，美丽女老师除了甜蜜作业也登场，加上最新的摔角之皇家乱斗，还有那个你来我往的桌上气垫球，这一次电玩快打 TV 心愿全登陆。未来综合台，电玩快打，我是电玩小女沙仙，我是电玩骑兵艾利克斯。嗯，阿仙，怎样？我难过，你干嘛难过？你从上个串场，你说你不要听我唱歌，我就难过。哎呦，你应该早就已经习惯大家这样讲你了吧？你不是你这样讲吗？然后你又这么好的朋友。哎呦，你也知道，你说那个你知道吗？从一开始你们三片吐司发那个早餐要吃，我要这个单曲要了那么久，要你们的签名 CD 到现在都还没给我，我还敢讲？要哭了，好了，你唱歌好好听哦，好不好？今天晚上 KTV 千柜。搜狗对面，八点钟我们唱个十二个钟头，我要唱200首歌给你听，好不好？救命啊！那我要先吃药。为什么要吃药？我要先吃一下安眠药，去马上睡觉。我是没有要听你唱歌。好，我知道了。我们今天朋友就做到今天了，就是这样子。好了，不要以为你现在是羡慕我有 PS2 哈，听说你的 DC 游戏要停产了哈。想到 DC， 我也要哭出来了。就是 DC， 大家知道这个3月底就停产了嘛，对不对？然后听说呢 ，DC 发了消息啊，就是他们今年呢到明年的3月要出65款新的 DC 的游戏。那意思就是说，到了明年3月之后，游戏就不会再继续做喽？这个就不知道了。这个是他们感觉出来是好像到明年65款游戏出了之后呢，就没有新的游戏了。哈哈。但是 Sega 还是会帮别的，比如说GameCube 啊，什么 Xbox 啊，PS2 啊做游戏。但是真正 DC 呢，是不是就挂在明年3月呢 ？I don't know。哈哈，好险哦 ！PS2 怎么样？好险我地板 DC 带走了，你就不用这么难过。今天是怎样？你又说我唱歌不好听，又说我的 DC 要挂了，是怎样？没有讲啊 ，DC 挂是事实啊。OK， 好了，我们看看今天的 TV Game。新 TV Game SD 钢弹新世纪 F 原本让玩家们认为是系列做的最后一弹，没想到才过半年多的时间，板带又推出一款 SD 钢弹新世纪 FIF， 哦，真绕舌哦！到底玩今天的又一章会带给玩家们什么样的惊喜呢？首先，大家对于这 IF 片名一定感到相当的好奇吧？IF 在这边就是如果的意思。原来啊，从今年野望这游戏当中假想性剧情大受欢迎之后，钢弹新世纪就决定继续发挥这个概念。在 IF 里面，所有的故事在钢弹正史里都不存在，而是一些假想的剧情。要是所有钢弹故事里的主角和大头目都聚在一起来一场正邪大战的话，哇，这么过瘾的事在 IF 里就玩得到哦。除了这些故事之外， IF 还收录了所有系列做的资料，玩家只要把放入前作的游戏片，全部的图鉴跟动画都会100%的收录哦。不管是详细的人物介绍或是经典画面，这片小小的光碟啊，就等于是一座钢弹的图书馆哦。不知道玩家有没有想过，假如自己的另一半是一位偶像明星，会是怎么样的情况呢？哎，不要以为这是不可能的事哦。现在 PS2 上推出的这一款《爱之歌》，就能让你达成玫瑰色的梦想哦。在《爱之歌》当中，玩家扮演的是一个平凡的高中生。不过，主角虽然平凡，但是四周的女主角可是个个都是大明星哦。像主角暗恋的对象濑户林乃是一个当红的超级偶像，而青梅竹马双叶里保是一个波霸级的封面女郎。嘿嘿，被这么多大美女包围，是不是很幸福啊？
在高中三年里，婉佳平日要学习与打工来培养自己的能力，假日时要跟女孩们约会谈恋爱。不过由于女主角都是人气偶像的缘故，没办法在学校常常见面，所以啊，要想与他们约会，就必须要以电话或 email 的方式才能够约定好时间和地点。游戏里采用的是一个很好玩的 ETS 系统，在约会时，玩家可以不用选择看不懂的指令来回答，只要按下圈、三角、叉这三个代表肯定、暧昧与否定的按钮，就可以回答女孩们的问题，轻轻松松的增加好感度哦。怎么样，与明星谈谈恋爱的感觉是不是很不错啊？可是不要得意忘形的脚踏两条船哦，否则碰到这种二选一的窘境，那就真的是不知如何是好喽。今日はありがとう。それじゃ。市面上游戏类型越来越多，各种不同的操作方式也相继出笼，从脚下踩到手上摇的，通通都有。不过啊，这些都不够看。现在玩家你不用脚也不用手，只要对着麦克风发出声音，就可以轻轻松松享受这一款超级麦克风喽。在超级麦克风里，总共包含了15种运用麦克风游玩的小游戏，游戏的方式非常有趣，各有不同的喊法。挖地洞就必须要对着麦克风连续喊叫，而地球保卫战则要拉长自己的声音来连续攻击飞来地球的陨石，很有趣吧？甚至有的游戏连生小孩要用的拉梅兹呼吸法也会用到呢，吸吸呼，吸吸呼。除了游戏的方式另类以外，游戏的画面也非常的爆笑，像空手道的这个游戏，什么劈砖啊、劈车这些都不算什么，看看我们空手道家，哈的一声，连地球也被一跃而下劈成了两半呢。另外，游戏当中还有提供能四人同乐的多人模式，比赛项目还是以吃饺子老虎来决定的，这样比赛会变得更加公平刺激哦。没有专用麦克风的玩家也不用伤心，其实啊，用普通的控制器也是可以玩的，只是玩法会有点不同，不同的玩法玩起来可是会带给玩家们多重的乐趣哦。最近啊，进入了恋爱游戏的战国时期，每个礼拜都有2-3款诞生。不过为了出奇制胜，每个制作小组都不断地在剧情上求新求变，像这款甜蜜作业竟然一次有5位年轻貌美的老师通通陪伴你住进玩家的家中哦。在游戏当中，主角是一位自小失去双亲的孤儿，而5位具有教育热忱的老师竟然自愿到主角家中担任妈妈来照顾他。5位老师妈妈各有不同的个性，有的活泼，有的贤惠，甚至还有一个是具有法力的女巫，他们所擅长的科目也有所不同。可是不管是上从天文还是下知地理，在5位老师的勤力照顾下，主角想不变成自由身都很难哦。哎，不过可别玩到后来变成魔女的条件哦。全世界最受欢迎的摔角联盟 WWF 每年最重要的重头戏就是 Royal Rumble 的皇家大乱斗。虽然 WWF 的比赛常常都是以作秀的成分居多，但是这个皇家大乱斗可是选手们使出真功夫的高级舞台哦。皇家大乱斗的规则非常简单，30位的 WWF 摔角巨星轮流上场，参赛者不需要使出压制这种僵持不下的技巧，这一次只要将对方丢下擂台就算淘汰对手，谁是最后留在擂台上的就是优胜者咯。在真实世界当中，选手们的上场顺序是抽签决定，但是在游戏当中，玩家永远是一开赛的4名选手其中之一，也就是说玩家得在擂台上从头 K 到尾，面对其他29名选手，哇哦，那么严格的挑战，没点本领可是办不到的哦。此外啊，游戏当中合体技和必杀技的系统也更简单易懂了，合体技只要双剑组合就可以轻易使出，必杀技就更简单了，当攻击的剂量表累积到一定时，只要靠近敌人按下 R 键，每个摔角巨星的独门绝技就会秀在你眼前咯。
过。一听到这个名字啊，相信许多玩家一定会以为这又是一款有许多漂漂美眉的恋爱游戏吧？哎，都猜错喽！勿忘我其实是一款既悬疑又刺激的推理游戏哦。一位精神科的医师在下班时，意外地接到了一位名叫 BD 的少女打来的电话。晴天霹雳，那位少女啊，除了知道自己叫做 BD 以外，其他的记忆都忘了。看来担任医师的玩家就只好帮她找回记忆喽。在游戏中，玩家要在 BD 的精神世界里找寻他遗失在各个房间的记忆片段。不过要注意的是，在每次移动时，少女的精神能源可是会一点一滴的消耗哦。当能源变为零时，那就会被赶回现实世界，就得重新再进入寻找哦。好，我不要重来了。整体来说，勿忘我这款游戏的剧情与 idea 真的很不错，只可惜游戏画面好像嗖嗖而已。如果啊你不是一个画面至上的玩家，相信它可以带给你紧张悬疑的解谜乐趣哦。说到相扑这个日本的国际，它呢在图表上充满力道的激烈战斗，一直是许多日本人的最爱。现在小璇就带领大家来享受那相扑比赛的精彩刺激吧。在相扑里，玩家可以选择六位不同特色的相扑选手，每位选手都有不同的国籍与擅长的技巧。有趣的是，在与不同国籍的选手比赛时，游戏的背景还会变成各国家的代表风景哦。有蒙古的大草原、夏威夷的海滩，甚至是日本的棒球场。哎，在棒球场中比相扑，这也太夸张了吧！此外还有不错的音效，游戏的制作小组非常的用心。虽然游戏中的音乐不多，不过在每个比赛场地都会有它独特的背景音乐，像在广大的蒙古大草原当中就会发出咻咻的风吹声，蔚蓝的夏威夷海滩则会发出哗啦哗啦的海潮声呢，让人就像置身在现场一样呢。游戏当中还有立身出世的比赛模式，也就是相扑版的《我的奋斗史》，让玩家可以从刚进入相扑界的菜鸟，经过无数比赛，一步步的往上爬。不过，想要成为一位伟大的横纲还真辛苦，不但每天要比赛，晚上也要继续的打拼，真的是横纲尚未到手，大家仍需努力呀。以制作修狗短袜闻名的 Success 公司又推出了最新作品，不过这一次不是降棋或撞球这种小游戏，是紧张又刺激的推理游戏《刺花》。游戏的主角是一位刚转学的转学生陶景惠，名字很妖娇，但是啊，这家伙是男的哟。在转学的第一天就碰到了游泳社老师被杀的杀人事件，而且在尸体的旁边发现了写着零的纸条，这不就是此话学院当中谣传的死神的诅咒吗？难道这传说是真的吗？为了查出杀人事件背后的真相，我们的主角阿慧便与新闻部的搭档菊美雅子一起展开一连串的调查。游戏里，阿慧与美雅子两人要在广大的校园当中造访学校里的老师与学生，来收集关于死者的被害情报，再一一推敲出杀人凶手。游戏的系统是采用剧情分歧系统，共有十多种不同的结局，玩家的选择会对于游戏的结局有很大的影响哦。可能是找到真正凶手的 happy ending， 也可能是死在凶手手里的 bad ending。 到底呢谁是真正的杀人凶手？小贤给大家一点点小的提示，是游泳社这五位美丽少女的其中之一哦。至于到底是哪一位，那就要靠玩家你敏锐的观察力仔细去推理咯。游乐场多人同乐的气垫球游戏，就算到现在还是受大家的欢迎。游乐场里热门机台都是大排长龙，常常和小贤都玩不到呢。不过现在 PS 上的小品游戏也推出了游乐器版的桌上气垫球，只要在家不用排队也玩得到哦。游戏的规则很简单，玩家使用方向键和攻击钮将气垫球打进对手的球门，就算得分。但
但是这个气垫球滑溜溜的跟只蚯蚓一样，不要说打进对手的球门了，光是要小心不要打乌龙球进自己球门就很不容易了。游戏中还提供了不同的桌台让玩家挑战，这些阿力不打的桌台啊还真是难搞定的。哎嘿嘿，像这个倾斜的台子连对手都看不到，要怎么打啊？还好吧，游戏也提供了一些好用的道具给玩家，像是球门的防护罩，不过还是可以变大的球拍最好用，这样子谁也无法突破这巨大的防守哦。 Ready。既然有劲爆的莉莉卡拉 OK 事件，那以凄美的人鬼恋作为游戏主题也不算太怪喽。新游戏《梦然回首》，玩家竟然要跟楚楚动人的雪女来穿梭阴阳界哦。游戏的主角为了读书，经由好友杨子的介绍，搬入了一间便宜的公寓。在这旧房子的一个湖当中，竟然藏着一个千年雪女。可是这个名叫琉璃的雪女非但不让人害怕，反而因为被关在湖中太久，有点秀抖秀抖的，跑去餐厅吃饭不付钱，还要主角自掏腰包，真是让人伤脑筋哎。不过啊，话说回来，这家餐厅的服务生也是个大美女，也让玩家多看几眼咯。不过除了雪女跟服务生之外，玩家其实还有许多选择。在游戏当中，环绕在玩家周围的总共有12位女性，每一位都有机会跟玩家谱出一段恋曲。可是最吃香的当然还是天天黏在玩家身边的雪女琉璃咯。如果对其他女孩动心的玩家，千万要小心他们会吃琉璃的醋哦。无比畅快的飙速GT3赛车游戏，这一次小贤补习班开班上课喽！深入浅出的介绍，五大类的详细课程完全免费，就在玩 game 哦。回来动画台，电玩快啦！小仙，我是电玩骑兵艾利克斯。艾利克斯，对，怎么搞了？你知道吗？你跟我讲，怎么搞了？有什么问题？大哥哥，你一定要帮我！什么？你知道吗？我前两天啊，很开心的跑去买了 GT 3，结果呢，放到我的 PS2 机器里面，结果居然不能玩，怎么办？果然你机器有改过，不行玩。我哪有改机啊？神经病！去改机，我一向是反盗版的啊。其实你知道这个问题，你不是第一个人碰到。听说呢，在日本呢，有很多玩家呢买了这个 GT 3回家，放在他们的 PS2 里头有问题，不行读。对啊，跟我的一样。然后 Sony 的这个公司就说，因为这个 PS2 已经出了一年，有时候他们那个读那个 CD 那个头，对不对？有点问题，会烧掉还是什么？所以他们说，说不定有这个问题，所以他们你要把这个 PS2 寄回去，他们总公司寄回去之后呢，他帮你修，可是要9000块钱。啊，等一下，要花一个9000块，然后再花个邮费，然后把我的 PS2 邮费不需要，邮费 PS 他们这个公司收你出钱，花个9000块，对对对对对，寄回去他们帮你修，回来就可以玩 GT3。但是我还要跟大家讲一个不好的新闻，就是我们台湾的玩家呢就没有这样的服务，因为你不行送的，不可能送到这个日本，因为台湾没有这个正式的这个代理商。搞半天，原来就是你们日本人才可以修你们日本人的机器，我们台湾人买的都不是日本的机器就对了哈。反正就是在你在台湾买 GT3， 然后玩不行的话，那就 too bad。Tough luck， 那怎么办？就这样子了。可是我们今天呢，还是要跟大家讲怎么玩 GT3， 就是要怎么改你的车子，轮胎要选什么样的车子啊，调那种避震器啊，反正就是把你的车调得最棒的，赛车的时候可以跑第一名。哦，真的吗？那赶快看看我们今天的玩 game， 玩 GT game。阿弥陀佛，感谢上帝，赛车迷苦等许久的 GT3 终于在4月28日顺利出片喽！虽然对 GT 迷来说是一个大好消息，但是对一些不懂赛车的玩家而言，可能就不飒飒喽。所以呢，电玩快打这一次开办了 GT 赛车先修班，帮大家补习一下喽。好啦好啦，各位同学准备做好上课喽！想要进入赛车的世界，同学们要先了解车种的分类，这样才能够选出适合自己的赛车。汽车会因为驱动的方式和引擎的位置而分成3类4种，最好入门的就是 FF 前置前驱车，这种车子是将引擎放置在车头，由前轮驱动的。
一般我们在路上看到的车子都属于这车种，台湾最受欢迎的 Honda 喜美 Civic 系列就是前驱车。前驱车最大的特点就是马力不大，转向不足，改造的空间也不多，但是因为售价便宜，在一开始资金有限的情况下是一个比较经济的选择。虽然车子的转向不足，但相对的也不容易出现打滑的情形，再加上车速通常不会太快，过弯的时候只要适当的减速应该都可以安全通过。对于赛车新手来说呀，绝对是熟悉操控的第一个选择，不过要记得换上较硬的轮胎来增加转向性哦。熟悉了前驱车的操控，同学们可以试试四轮驱动车。四驱车的特性就是马力强、稳定性高，转向能力也比前驱车来得优良，可以说是 GT 系列当中的主力车种，像是颇受年轻人支持的 Subaru Impreza 和 Mitsubishi Lancer， 在 GT 玩家当中一直是人气居高不下的车种哦。不过四驱车因为稳定性高，在过弯时若是无法适当的减速，冲出路面算是家常便饭，所以在改装四驱车时最重要的就是加强刹车能力了。另外四驱车的车身通常都比较重，所以优先实行身体轻量化可以增强加速能力哦。最后就是进阶级的后轮驱动车了，后驱车会因为引擎位置的不同分为 FR 前置后驱车和 MR 中置后驱车，不过两种的差别不大，通常马力超高的怪兽车都属于后驱车啦，像是小贤老师最爱的道奇 Viper 全部改造完毕，马力破千呢。后驱车最可怕的地方在于超高的马力以及转向性，常常在赛车场上的表现是让人望尘莫及的对手，不过难以驾驭的不稳定性是许多同学望之却步的主因，相信大家在考驾照的时候吃了不少苦头啊。所以后驱车一买回来啊，立刻就要去改造它的悬吊和避震系统，这样才能够在比赛前进行调整，否则啊没事来个草上飞狗吃屎是常见的镜头哦。而在操控方面，同学们要切记千万不可以死压着油门不放和大角度的打方向盘哦，容易打滑的后驱车在过弯时要善用点放油门的技巧来取得轮胎的抓地力。如果同学们学会了后驱车的操控，那在 GT3 当中就世界第一定咯。在买完适合自己的车后，下一步就是调整赛车来适应各种比赛，不过这是一门非常高深的学问，小贤老师也只会一点皮毛，不过希望对大家会有帮助哦。在赛车的零件当中，悬吊和刹车是跟车子的过弯能力息息相关的，一些刚入门的同学常常会发现车子要么就不会转弯，要么就在原地一直打转，这时候啊来调悬吊和刹车就对啦。除了购买更好的刹车系统之外，调整前后轮的刹车能力也会产生不同的效果哦。如果将刹车调成前硬后软，因为负责转向的前轮立刻锁死，车子就会发生转向不足的情形，是适合后驱车的调整方法。相反的，调成前软后硬的话，车子就比较容易产生打滑的现象，这样子可以增加前驱车和四驱车的转向能力哦。赛车的悬吊系统主要指的就是避震器和车体刚度，如果我将车身刚度调高，可以增加车子的稳定性，减少打滑的情形，对于受不了后驱车不停打滑的同学可以试试看哦。在所有基础调降里，学问最大的就是避震器了。避震器的调整又分为 spring rate 避震器硬度和 damper 阻尼系数，避震器越硬，车子的转向就越好。如果调成前硬后软，是适合后驱车的方法。调成前软后硬，就可以增加前驱车的转向能力。阻尼系数指的是避震器要花几个阶段来吸收震动，基本上调教的方式跟硬度刚好是完全相反的哟。好啦，老师一口气讲了那么多，不知道同学们吸收了多少呢？希望大家都能够在 GT3 的世界里尽情狂飙哦！下次上课再见喽，拜拜。
哎，我刚刚在拍摇滚 MTV， 你过来一个 Ooh Baby。我觉得蛮 sexy。我刚才看到今天这里怎么搞的？谁种的草莓？什么草莓？被蚊子咬了，好不好？被蚊子咬，被蚊子咬了。好，我们今天要结束我们今天的这个电玩快了。我们今天非常非常成功，我们把 PS2 也送出去了。对，终于相信我们送 PS2 是真的哈。是真的。然后我们今天呢，这个任务达到了，我相信以后呢，我们今年底还可以送别的 PS2 啊，或者是 Microsoft Xbox， 反正会送很多东西。哎，我们去美国也带一点礼物给他们。好，我们呢，我们已经从美国回来了。真的吗？要回来了，快要回来了。好，那 OK， 我们只 shopping 很久了，我们在美国很久。礼物给你们的，好不好？好吧，那我们今天我觉得结束 OK 了，电玩快了。不要讲 video game 了，我要讲现在就是你刚刚讲的，我唱歌到底有多么好听。你唱歌真的很好听啊，真的，我没有说你唱歌难听，你知道吗？连那个你知道我们很多很多那种在现场的人啊，听到你唱歌真的是哦，对不起，我想回家那种感觉。真的吗？好，我们先来一个卡拉 OK 比赛吧，我唱10秒，你唱10秒，我们现在现场1、2、3、4，正好有5个人，我们让每个人投票，看谁唱的好听，好不好？好，准备好了没？我先唱啊。Wise men say only fools rush in. 好，该你了，该你了。你看我弹都出来了。好，该你了啦。该我了哦。来唱一首那个什么好了。我要唱什么？啊，早晨要做麦 baby， 用麦吐司，木瓜蛋用花生烤焦，有一根都是。好，我们现在5个人，我现在就直接问。爱丽车子的票，请举手。4票，5票，少女们再见 ，KGX 电玩快乐，电玩精灵艾利克斯，我是电玩小魔女小杰。今天感冒好不好？你今天感冒？我今天感冒。感冒？真的？哎，我刚唱5票，没有，我是唱你的歌，让大家。